通常我大概是7年大概就会换一台车。7年就养就对。裕融融资为股票上市公司，汽车贷款最高350万，机车贷款最高45万，申请简便好过件。我们今天很高兴，那个小蔡来分享这一台Nissan Kicks 的那个算是跨界休旅车了哈，比较小型的。你当时怎么会想要买这台车？因为我前一台那个也是Nissan，我是开 Tiida， 也开了7年了。对。通常我大概是7年大概就会换一台车。7年就养就对。然后之所以会买这一台，是因为其实这一台好像在2018年它就出了。对。这当中持续我一直在看车，本来是想买更大型的，例如说什么 CR-V 啦。对。然后后来跟老婆讨论，结果还是我们只有夫妻2个人而已啦。哦，2个在使用车子。所以说，对。看到这台卖得不错，然后基于之前的Nissan的那个他们的维修跟那个服务都还不错，所以说那就是再买Nissan的这台 Kicks 这一台，刚好又有露营嘛。对，就变成说买这台车子可能装东西呀，还是说一些利用会比较方便，都还可以。对。那你在换这台车，你的口袋名单有别台吗？当时那时候有 HRV、CRV 也有在看，比较大台的 CRV， 然后 Kicks 也有在看，对。然后 Fit 也有在看，到最后是选这一台，我觉得它是以这个价钱，它的 CP 值我觉得是最高，然后比较适合我们。对，所以你这几台你们都有去展间看跟试驾吗？有。你刚才有讲到一台 Fit， 那 Fit 那时候为什么没有选？其实朋友也有 Fit， 我有去开过，他只是觉得说我老婆比较不喜欢路感比那么重的车子，也是他决定买这一台。对，因为他想说女孩子开起来比较轻松嘛，舒服方便就好了，然后再加上它的座椅比Honda好坐。通常你上的椅子就是人家号称说沙发嘛。对啊，它稍微好坐一点，好坐。所以都有去各方比较过。有。空间是觉得是可以的，如果你单纯真的像你讲的，2个或者是小家庭1个小孩，应该是空间还够用。也开了1年多，1年半啦。对。所以你的总里程大概多少？15000多。15000多。那你的油耗呢？平均油耗大概多少？平均14到15左右。对你来讲是 OK 的。对我来讲是 OK 的。你觉得它的优点有哪些？可以跟观众分享。优点的话，我是因为它有那个360环景嘛，所以说你一般市区还是比较狭窄的那个小巷子的话，对，还 OK 啦，都蛮好用的啦。再加上它服务跟维修，我觉得品质都还不错。对。然后再来的话，这台以国产小车大概7、80万的距离来讲的话，我觉得它该给的配备都给了。再来的话就是它的沙发。它的椅子很像沙发，对。你跟你老婆在使用这台车，是。所以如果就以女性驾驶来讲，其实她也是觉得很 OK。这台车它没有正规的休旅车那么高，但是它要比轿车再高一点。对，所以说原则上这个视野的话，它会比那个轿车再好一点。以我老婆来讲，她是觉得视野可以看得更高更广的话，对她来驾驶的话，她是更安心的。如果以这一台的隔音来讲，比之前那台 Tiida 还要好，有在更进步。对，它有在加强它的隔音。那我们刚才也分享了一些优点，那车子就是这样子，不会有十全十美的啦。那开了1年半下来，有没有哪些缺点是慢慢浮现的？我是觉得它原厂的设计不好用。原厂的设计，对，有时候它要连手机的话，对，10次大概有5次是连不上去的。对，所以说我车子使用了4个月之后，我就把车机换掉了。所以现在这台就是外厂的车机。对。好，所以换了之后就都没有这个问题。基本上使用上对我目前来讲是满意的。OK， 再来就是它的那个中扶手，对，比较短。它虽然可以伸长，但是它就是还是有一点稍嫌略短了一点啊。因为我们的方向盘也不能拉长，不然没有就变成说不就手了。因为通常会这样子开，一只手会放在这边会比较轻松。对。那还有吗？接下来就是那个曾经发生过让我没电，
因为我们那个引擎盖有一个那个防盗器的那个按压的那个开关，对，可能是板件太薄还是什么的原因哈，变成说它下压之后接触不到，对，会往下压，变成说接触不到。我觉得这好像是通病，因为也有车友发生过，在高速公路上你开的比较快，那个引擎盖会比较浮一点。对，在高速公路上，它忽然亮起那个灯号，也会忽然被它吓一跳。哦，我的情形是因为我完全到没电，对，上网去问了一下那个车友，他们是说这可能是通病吧，你就稍微把那个感应的那一个板件稍微往上搬一下，就不会有这种情形发生了。然后再来的话，就可能就是尾门。我新车买第3天就有这种情形，它开车的时候会扣，车室内会产生异音。对，那后来你有找到是尾门的关系？对，是尾门的那一个模型扣。对，因为我之前那台尼桑的那种，也是跟它有一样的那个原因有一个一样的声音。那我就是在那个模型扣那边，我连几圈那个纸胶带，然后再扣下来，就不会有这种情形发生的。A 柱，对，它你有提到。对，它这个 A 柱做的有点大，然后再加上有的车友跟我一样，他可能会装这个晴雨窗的话，然后它满点侦测器又做在这一个三角形里面，就变成说它那个柱子你会把它放大，有时候那个左右的那个死角会变大。可能小巷子啊转弯，虽然你有那个360，但是有时候还是没有办法预防那个转弯的时候，因为360有时速限制嘛。对，你超过一个时速它就解除就看不到。对，所以说还是有它的那个死角上。所以有些缺点我们自己 DIY 解决的啦。对。那像刚才讲的车机，可能你无法解决，只好换外舱。对。好，那这就是我们的缺点分享的部分。那刚刚我们小蔡跟我们分享了很多优点跟缺点。好，那我们都到了最后的阶段。现在啊，假设说有家人啊、兄弟姐妹啊的观众朋友想要买车，那这一台也有列入考虑，那你是否会推荐这一台车？原则上，假如说有身旁有朋友或是家人想买的话，我还是会推荐这一台。还是会推荐？对，因为它很容易就手，不管是男生或者女生。对。然后它的主被动安全，对，基本上国产车以这种价位的话，我觉得它该给你都给你了。对。以一般的那种小家庭来讲，或者是多一个小孩子的话，我觉得都够用。因为我本身跟我老婆有在露营啊，其实东西它还是载得下。有人讲说这台车可能。载重啊，爬坡没力啊。说实在，这台车就是让你顺开好用，你就不要想太多。虽然说它没有那种很猛爆的那种动力还是性能啊，让你一踩油门就有感觉，但是它还是可以很安心顺的带你上去啊。我觉得你上它的不管是维修啦、保养啊，还是它的后续的那种维护动作，我觉得以我个人的那种。的经验来讲的话，我是很满意的，所以说我会推荐买这一台。你也是很多年的车主，这样加大概有将近8、9年、10年。有，一定有。所以觉得它的品牌服务，你都觉得很满意。我觉得可以的。好，那这样子好了，就是因为它这一台车型也分很多等级。对，你会推荐哪一个等级？我会推荐顶规，因为它的主被动安全是这台车子里面。配备最满的，对。然后你在低阶的话，我是觉得差那几万块，那么我们倒不如干脆就买顶规就好了。对，这个我们今天很感谢小蔡来特地从新竹来分享，谢谢他的爱车的使用心得。那我们就跟观众说拜拜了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终于。